大家好，我是小丽。今天我们来做一道好吃又下饭的家常小炒，一起来看一下。这是需要准备的食材，全部清洗干净。土豆去皮以后切成厚片。再切成宽条，最后切成小丁。胡萝卜同样的，去皮，切成小丁，切好以后放到一旁备用。蒜苔切成小段。锅中放入适量的植物油，油热以后下入瘦肉丁，先翻炒一下。炒至猪肉完全变色，加入少许的葱花，再把葱花炒出香味儿。然后下入土豆、胡萝卜丁，用铲子翻炒均匀。因为土豆不容易熟，所以要多炒一会儿。炒到土豆有一些变色了，然后下入蒜苔。我们来调味儿，加入1勺生抽，适量的盐，花椒粉少许，加入1勺蚝油，再快速的翻炒均匀。把调料和食材全部炒匀以后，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和土豆一平就可以。然后开盖烧3分钟左右，让土豆进一步的熟透，这样也会更加的入味儿。最后再淋入少许的水淀粉，勾一下薄芡。快速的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这是一道简单又实用的家常小炒，颜色鲜艳，营养又好吃。喜欢的朋友也赶紧试一下吧。我是小丽，视频每天更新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明天见。